今天我们来给这台奔驰司机来一个花小钱办大事。那办什么大事呢？下面我们看一下，这台车目前是座椅按键往前往后是没有任何反应的，座椅是不会移的。我们看一下，没有移动。那下面我们看一下座椅下面是什么情况。来到座椅的下面，我们看到电机是可以转动的，但是它的短轴以及这条长轴已经断掉了。那下面我们就是把这两条轴给更换就可以了。更换 ING， 更换完毕。安装完毕，下面我们看效果。往前移动。